随着伊朗大选落幕，新一届反美先锋队队长莱西当选。但是在这场竞选当中，又有多少潜在的危机呢？19日的伊朗乱局到底预示着什么？伊朗再有大选投票箱的直升机离奇坠毁，这场风波的幕后黑手到底是谁？伊朗最大军舰哈格尔号被大火灼烧沉没，这种结束自己使命的方式简直匪夷所思。美国航母出动到底是想要干什么？美国进行航母冲击测试到底意味着什么？难道只是向世界宣称美国的强大吗？接下来就一一呈现给大家。本期的视频信息有点大，请各位看官老爷和大小姐耐心观看。如果觉得讲得好，就长按点赞，强烈推荐吧。动动您高贵的手指，关注也来一波吧，谢谢。随着世界备受瞩目的伊朗大选剧中，作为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的关门弟子莱西当选。莱西作为伊朗的反美先锋队队长，就好像在他面前就只有一条独木桥一样，只能在这条路上走下去。美国在后面可谓是起了推波助澜的作用。美国对伊朗的制裁，暗杀伊朗的二把手苏莱曼尼，成功的激起了伊朗民众的怒火，让伊朗温和派不受人民待见。莱西轻松斩获了 62% 的选票，其中 15% 都是废票，剩下的 23%也就是其余3位候选人的总和而已。他们3个加起来只有莱西的1/3。然而就在莱西大获全胜的当天，也就是6月19日，伊朗方面发出声明说，一架载有投票箱的直升机在途经伊朗西南部时坠毁，负责运送投票箱的一名警官丧生，另有11人受伤。再多的信息伊朗也没有透露出来，为何偏偏在莱西当选的关键时候出事了？这一切都十分耐人寻味，让世界的人们觉得这也太凑巧了吧。在这不禁让人联想到伊朗跟伊拉克战争期间，伊朗的一架民航客机被击落的事件。在这场战争期间，双方在波斯湾互相发动猛烈进攻，但是这时一艘油轮正好路过，同时好巧不巧，美国的文森斯号巡洋舰以护航为由强行进入波斯湾水域，双方因此也发生了几次冲突。但是伊朗最后也拿美国没有办法。但是就在1984年7月3日，一架伊朗民航飞机从德黑兰到开罗的航班刚好路过波斯湾水域，美国军舰二话不说，直接下令发射了2枚导弹，正中客机，机上乘客加上16名机组人员全部丧生。当时的美伊关系正值紧张时期，此次事件更加深了两国的对立局面。事后美国给出的理由是，军舰上的观测人员精神太过紧张，把这一架客机当成了前来袭击的伊朗战斗机。此刻忍不住想笑，一辆客机长度60米，战斗机只有20米，我相信只要不是个瞎子或者傻子，应该能分清楚客机跟战斗机的区别吧。跟喝了2斤白酒一样，也真是醉了。你说你做都做了，还睁着眼睛说瞎话，真佩服美国的无耻程度。美国在事后10几年之后才对遇难者做出赔偿。说到这里，我们回归正题，莱西上台肯定会损害了某些人的利益，毕竟伊朗作为受害者还没放出话，咱们也不多加猜测了，也许就只是直升机的零件老化了。还有一件值得匪夷所思的事情，就是伊朗的最大军舰起火沉没了。伊朗的哈格尔号支援舰作为其战斗序列的代表，这艘军舰的排水量高达 3.3万吨，是伊朗海军中最大的军舰。当时哈格尔号军舰在阿曼湾附近巡航时突发大火，火势特别猛烈，消防人员扑救了26小时也没有扑灭。根据画面显示，海平面上浓烟滚滚，伊朗海军最终无奈选择撤离军舰，只能在现场呆呆地看着这艘庞然大物慢慢燃烧，最后悲鸣般沉入海底。所有的人员及时撤出，没有造成人员方面的损失。事故原因还在调查之中，伊朗方面没有透露过多沉没的细节，仅只是指出了一切抢救措施都没有成功。但是让人感到意外的是，作为伊朗海军的光辉荣誉象征，最终却以这样的方式结束了自己的使命。这件事也让人觉得实在匪夷所思，让人不得不联想到是外部因素导致的了。一些猜测性的东西咱也不便多说了，毕竟也没有什么证据表明是人家做的。咱们说一下将会对伊朗造成怎样的打击吧。伊朗的海上力量将遭遇沉重般的打击，排水量高达3万吨的军舰呀，说没就没了，放到哪个国家都要心疼的。这艘军舰不仅可以运送大量后勤物资，军舰中央还可以起降直升机，能够为伊朗海上力量执行多种任务，算是一个支援的平台。在伊朗的海军中，能够为其他船只提供补给的大型船只实在不多了，它的沉没将影响到伊朗海上补给和远洋航行能力。
但是话说回来，伊朗的海上作战能力一般，远洋的行动一般用不到，由此可以看出它的战略意义其实也就一般般。而且众所周知的是，伊朗主要依靠小型军舰和潜艇作战，对伊朗的整体军事实力影响并不大。如果觉得说得好，就来一波点赞和关注吧，谢谢。我们再来说一下美国出动航母是怎么回事。众所周知，美国最近在和伊朗谈判核协议问题，美国总统拜登急于重回核协议，难道事情就这么巧合？在伊朗大选当天的6月18日，就在大选出炉的前一日，美国的里根号航母离开印太，很快就能到波斯湾海域，这其中的火药味不可谓不大。之前咱们说到反美斗士莱西上台了，留给美国的时间不多了，这里忽略了一个配角，就是现任鲁哈尼，因为总统的交接程序到8月份才可以正式完成交接，所以说留给鲁哈尼的时间也不多了。强硬反美莱西即将上台，针对鲁哈尼来说，他想要在莱西上任之前将美伊和谈的功劳据为己有，就必须趁热打铁，向美国递交足够多的投名状才行。美国对此也十分乐此不疲，莱西反美估计只能停留在表象了。美国就算陷入了经济危机，但是毕竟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军事实力还是不容小觑。就在美国里根号航母出动前往波斯湾的时候，环球时报突然在21日报道，美国的福特号航母开始了航母冲击测试。据悉，在福特号航母附近引爆了数千磅炸药，模拟航母在战斗状态下的表现情况。美国放出消息说，这是美国航母30年来首次进行类似测试。我不理解的是，你突然搞的这是哪出？这是要向世界显示出你老美的航母坚硬程度吗？突然显摆你的军事实力吗？我们来看一下美国是怎么显摆的。美国的地质调查局声称，爆炸引起的冲击波相当于 3.9 级地震，航母内安装大量传感器，需要测试冲击波对船体结构以及船员的影响。这艘航母的指挥员表示，已经为这次测试准备了3个月之久。当爆炸冲击舰体时，需要确保航母尽可能保持完好的状态。美国的军事实力是强，美国的11个航母战斗群横空出世之后，的确登上世界第一海军的宝座。美国不就是靠这个助长了嚣张的气焰？美国长期以来靠着他们的航母战斗群，打着自由航行的旗号，到处挑起争端，为了将他们所谓的美国优先的彻底贯彻到底，进行了这场所谓的航母抗冲击演习。但是随着各个国家的军事力量逐渐强大起来，美国海军的优势被逐渐追平，给美国海军造成了巨大压力。许多大国都研制出了航母杀手，专门针对美国的航母战斗群。美国为了声明自己的航母有多么的强大，真的是在极力的吹捧自己的航母多么厉害，跟他们的选举一样，先来一波吹牛。为此，美国五角大楼还做相关的电脑模拟试验，在世界上呐喊他们的航母在实弹打靶的冲击需要足足25天的时间才能将其击沉。这个数据简直吓坏宝宝了。各大国之间的超音速导弹、核潜艇、反舰导弹等一系列航母杀手都成了摆设不成？就你老美厉害，把自己的航母吹上了天。那我们就来解析一下美国的航母究竟是不是纸老虎。并非不是拿美国航母没办法，那是因为美国所有的11艘航母均为核动力航母，一旦将核动力航母击沉，就会发生核泄漏，造成的后果是不堪设想的，将会引起全球环境的核污染，将会对全球的生态造成巨大影响。曾经在1986年的切尔诺贝利发生的核泄漏事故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，更是直接造成了2000亿美元的经济损失，数万人在这场核辐射的泄漏中失去生命，就算没有失去生命，也要承受病痛上的折磨。还有就是比较经典的日本大地震导致的福岛核泄漏事件，直接或者间接导致了该国约2万人死亡或失踪。强如俄罗斯这样的大国，难道就没有击沉航母的能力吗？武器这方面不是太了解，但是我相信肯定有能够击沉美国航母的武器。因为一旦航母被击沉，世界各国都难逃核泄漏的劫难。所以说，美国所谓的25天才能击沉航母的答案是否定的。所以说，不是不能击沉，而是考虑到人文的大义，不跟你老美计较而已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此结束。如果觉得不讲得好，就长按点赞，强烈推荐吧。关注也跟着来一波，评论区也可以积极留言讨论。感谢收看。